奶奶，人为什么会死啊？相信中学时代对于我们每一个人而言，都将是终身难忘，也无法取代的回忆吧。什么小事啊？你忘了？我初中的时候啊，喜欢过一个男同学，可是那个男同学喜欢我姐姐。信你看了吗？什么信啊？尹川，这个人到底是谁啊？你是不是写这本书？我还没看过这本书呢。你跟陈楠好了，他怎么会这么幸福？你不过就是一个不出名的作家。你不要再跟着我了，我没有家了。我只能打针去。你以后肯定能当作家。